您好，欢迎收看中央社全球视野，我是张雅婷。改编自同名小说的电影《推拿》夹带金马奖最佳影片的光环，周末来台上映。导演娄烨大胆启用盲人演员，并且以各种模糊失焦的主观视觉诠释盲人按摩师的七情六欲。另外，爱情喜剧《重返二十岁》周末打对台，诉说一个坏脾气的老奶奶突然回到二十岁，和年轻小伙子大谈三角恋的奇幻故事。暌违大荧幕多年的金马影后归亚蕾和大陆人气女星杨子姗携手演出，七十岁的灵魂结合二十岁的身体，笑料百出。想想你最美的时候。金马影后归亚蕾在电影《重返二十岁》饰演七十岁的老奶奶，无意间踏入青春照相馆，回到二十岁模样。小兔崽子，别别别别抢！大陆女星杨子姗饰演回春后的女主角，不仅当起乐团女主唱，和音乐总监陈柏霖擦出爱火，还成为孙子鹿晗的暗恋对象，引发连串有趣感人的故事。我们怎么能在一起呢？沙东奇推拿中心。欢迎金马奖，大陆电影《推拿》去年横扫金马奖六项大奖，周末上映和观众见面。导演娄烨找来十多名盲人演员，诠释盲人按摩师的爱欲情仇，并利用黑画面和失焦等摄影手法，带观众感受视障者的视觉观点。够了吗？电影《再一次说爱你》改编日本畅销奇幻小说，气质女星新垣结衣颠覆过去演出，首度挑战单亲妈妈角色。男主角大泉洋则饰演过世的丈夫，意外得到附身的超能力，暗中帮助家人度过难关。大泉洋温柔深情的荧幕形象深植人心，日前还被日本女性上班族票选为最喜欢的结婚对象。私からこの子を奪わないでください。I am Lord Charlie Mordecai。好莱坞男星强尼戴普在新片《神鬼大盗》饰演狡猾的收藏家，边做买卖边偷艺术品，游走于黑白两道。为了赚取优渥赏金，他和贴身保镖跨国寻找失窃名画，展开刺激的寻宝之旅。强尼戴普近年主演的电影票房失利，片约依旧不断，这回再度以多变造型亮相，展现荧幕魅力。中央社综合报道。我跟爸爸都很想你，你要唱好听的歌给大家听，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天生歌姬阿令推出新专辑，记者会上女儿手绘卡片，童言童语向妈妈表达思念之情，阿令当场红了眼眶。阿令表示，在兼顾家庭和歌唱事业上真的很为难，一度曾想放弃，好在家人支持和鼓励，让她在舞台上无后顾之忧。他们就说，但是这是你最喜欢的东西，你确定你要放弃吗？反而是他们来鼓励我，站上每一次的舞台，每一次的机会，我都要好好的把握住，因为他们这样的支持。阿令参加大陆知名歌唱节目，获得第三名的佳绩，让他人气红不让，连华语歌坛音乐教父李宗盛都对他赞不绝口。我人气这个概念啊，不管从制作上来讲，或从市场上来讲，都是有巨大潜力的。我想人气经济学啊，找到一个最好的代言人就是阿令。阿令拥有超高人气，新歌一推出，点播达800万次，微博关注人数也一夜暴增30万人。他很感谢一路相挺的歌迷，希望更多人能听到他的歌声。中央社记者张新伟台北报道。偶像团体 S.H.E 成员 Selina 出道13年，首度单飞推出个人专辑。发片前夕 ，Selina 促成艺人黄子佼和小 S 这对分手15年的昔日恋人同台大和解，抢攻娱乐圈最大头条。宣传活动更请到黄子佼担纲主持，媒体聚焦100%。复杂的一个通告，那都答应之后呢，他就说太好了，我终于可以见证历史性的一刻，我可以在现场，我觉得好爽。他就是抱着一种看好戏的状态。我就觉得那就是老天爷给的一个机会跟缘分，对啊，所以
虽然就是完全被模糊焦点，但我被模糊的好开心哦。就是小 S 还有传讯息跟我说，就是谢谢我这样，但我就立刻回传，我就觉得不是你们要谢我，是我要谢谢你们，我很谢谢你们愿意让我当这个桥梁。Selina 期许自己当演艺圈的和事佬，不介意被抢风头。不过说到首度出击， Selina 也做足功课，她请来金曲歌王萧煌奇挂刀合唱台语情歌， MV 更请出任爸任妈嘎一脚。 Selina 也坦诚挑战台语歌果然有难度，一直认为我这次一定做得到，那我就跟公司提议说，我希望可以有一首闽南语歌曲，而且我希望那个人是萧煌奇，因为萧煌奇老师的歌我很喜欢。然后没想到又在得寸进尺要求要合唱的时候也同意了，这样。但是录音起来才知道说台语歌我真的还差多了，我就老老实实当唱个国语的歌手就好，那个 quick call 跟那个 Q 真的太难了。 Selina 表示以前 SHE 初级就算有压力还有姐妹淘一起分担，现在成败一肩扛，压力不小。她预计一月在全台北中南各办一场签唱会，亲自跑宣传，分享歌曲的正面力量，也请歌迷多多捧场。中央视界红黄军王一文台北采访报道。中央社国际新闻，中央社记者贾佳达为您泰国曼谷报道。中央社拥有阵容最坚强的新闻团队，全球布局居台湾媒体之首，将近30个据点分布5大洲，以台湾观点掌握全球脉动。暌违4年才发国语专辑的歌手莫文蔚在台北光点华山举办新专辑签名会，除了与粉丝分享音乐上的创作，先前放了3个月大假环游世界的 Karen 也顺势在现场举办限时6小时的快闪过境照片展，会场展出了她旅游的点点滴滴，有人文有风景，当然也少不了她跳跃的动感照，让粉丝们看个过瘾。拍的照片实在太多了，有上万张，那这次只是先来一小部分的，那希望看之后有没有别的机会、难得到宝岛台湾宣传，莫文蔚不让歌迷失望，现场也宣布将在今年举办演唱会，并强调会加入全新的视听元素，请歌迷拭目以待。今年会啊，一定要啊！我自己也就是等不及了，一直到去年一整年可能都在做内地的巡回演唱会，然后因为现在又发了新专辑，我已经开始有新的想法，又去了一趟这样的旅行，又很多灵感了、所以可能到台湾的时候可能已经有很多新的一些就是元素会放在演唱会里面了。莫文蔚说自己爱玩也喜欢四处旅游，像这回一口气跑了至少12个国家或地方，饱览各地奇景，也乐得跟老公24小时独处。不过每当工作告一段落，她最想去的下一站仍是英国，毕竟最爱的阿娜达还在那儿痴痴的守候。努力工作结束之后，我一般我就很想可以回去英国，因为我老公在那里等我，然后也会煮饭给我吃，很甜蜜的感觉。现在他人还在英国，对，他也要上班了。尽管已是金曲歌后，入围金曲奖最佳国语专辑奖也高达5次，与天后张惠妹并列第一。不过迎接金曲盛世，莫文蔚仍慎重看待，也希望这张她用心制作、充满个人特色的新专辑能获得歌迷与金曲评审青睐。中央社记者张志彦、洪黄军台北报道。马来西亚 R&B 小王子张志成在吉隆坡举办演唱会，一开场带来《换日线》和《快乐》两首歌。张志成透露，参加音乐剧演出对他意义重大，因为原本在2006年想退出歌坛的他，终于在舞台上找回快乐的感觉。我在2006年回家住了7个月的时候，收到了一通电话，这一通电话说要邀请我去参加《我要成名》这个音乐剧。我在《我要成名》的音乐剧里面3个月的时间，找回了舞台的感觉，找回了想唱歌的感觉，找回了想要更加快乐的感觉。
张志成在演唱会上情绪多变，除了和歌迷互动搞笑外，也因为提到歌迷在这几年对他不离不弃，一度哽咽。R&B 其实是改变我一生的一个音乐类型，因为如果没有他，我可能不会在这里是一个张志成。张志成演唱多首经典名曲，包括《May I Love You》《末日之恋》等，还有歌手陶喆的歌曲。更与舞者尬舞唱广东组曲，展现舞蹈天分，直到唱完 Uncle 曲才结束将近三小时的演唱会。装饰记者郭朝和吉隆坡报道。好莱坞颁奖季持续发烧，台北时间25号登场的美国制片人工会奖，才刚抱回金球奖的《年少时代》、《鸟人》和《欢迎来到布达佩斯大饭店》依旧是得奖大热门。入围金球奖多个奖项却空手而回的《模仿游戏》依旧来势汹汹。紧接着登场的美国演员工会奖，电影《鸟人》以4项提名压倒群伦，一举包办男主角和男女配角等关键奖项，是否一如预期成为最大赢家？26号见分晓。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在华视新闻资讯台和中央社网站都有播出。我是张雅婷，我们再会。